中华民国。中华民国最大的 PVC 的生产基地就是六旗，所以这个东西只有做这个会有，啊，只有在那个地方射得到。那它就称为气味。对啊，不然它会是从哪里来？汽车也不会排放，其他都不会排放啊。这最简单的指标就是只有它有，别人没有，那就是最好的指标。如果有五六个地方都会有，但是我们经过一些处理，我们可以说，哎，你从六轻出来的会是什么样子？那也可以叫做指标，就是说我们可以做很多的这个，啊。所以 VCM vinylchloride monomer 为什么那么重要？就是说它又是自甘来的，它、啊、就只有它有，它、啊、就只有十公里内测得到。那就是啦，那我们就去处理这个问题。那下一步就是说，只有它有哈，啊、只有十公里内，那请问应该要多少？啊，它要自甘，不应该是零吗？还是100 ppb 是可以接受？你问我国家就没有标准。要不要定标准？当然要啊。所以现在环保团体有时候我们要把 PVC 这个100%禁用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好吧，很晚了，差不多了啦。我想应该给大家不错的这个哈。再一次热烈掌声，感谢张老师。